好，那我们这部分要说明的就是我们的求救警报器的部分的话，怎么去变更它的音乐以及它的时间长度。那像这一颗按下去，好，因为我现在是改2秒的部分，所以它蛮短的。那如果我要改它的音乐的情况底下来说，我要从配件这边，然后点击我的按键这边，然后这边有一个警报铃声的部分，然后去选择您要的音乐。假设我要改叮咚，好，然后并且点击储存，这样它的音乐类型就改完了。那如果我要改它的音乐长度的情况底下，我要在设置里面，这边有一个叫警报时间，我现在是改2秒，那我把它改长一点，10秒好了。如果把它改10秒的情况底下来说，那它的响铃的时间就会比较长一点。那我们试一下。好，那因为我刚刚改了10秒，而且铃声已经把它改成叮咚了，所以刚刚的时间就比较长一点。这就是怎么去变更我们的按键的铃声。那我们按键铃声的部分，可以各个配件的部分的话，不同铃声。例如说，这个铃声是叮咚，然后下一个铃声是其他的音乐，这样。以上。